今年税季的时候，我介绍了 BC 省的 Property Tax Deferral Program， 就是房产税的延期计划。也就是只要你年满55岁，名下房产为自住房，就可以申请由省政府代缴房产税，而等你最后卖房时再偿还政府，期间仅需支付比基准利率还低2%的单利。这听起来怎么都是件尊老扶弱的温情计划，但这些年却渐渐变成了少数人的套利的工具。因为最近有调查发现，那些年入百万、资产上亿的豪宅业主，特别是在温哥华顶级豪宅区居住的一些业主，正在利用这个政策让政府垫税，把自己本该交税的钱拿去投资，赚取更高的收益。这就导致 BC 省延期缴税的总额大幅增长。从2014年到2024年这10年期间，地税延期贷款总额从5.98个亿暴增到21.3亿加元，增幅高达260%。所以就有网友讽刺了，这是加拿大最划算的理财产品。这不是富人的问题，这是政策的漏洞。但事实上，政府帮富人垫钱，相当于给高价房屋业主提供了补贴，而真正需要帮助的群体，比如说有房却现金紧张的老人，很多人根本就不知道有这个延税的计划，而每年延税补贴出现的财政缺口还要从其他地方补，那最后买单的还是纳税人。在财政赤字连创纪录的今天，这个因为政策漏洞带来的问题，让不正常的温哥华显得更难以实行公平和公正。